大家好，我是阿健，做一个温暖的厨师。马上就要快过年了，亲朋好友走访一下是必不可少的，餐桌上也不能全是大鱼大肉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道非常爽口的小菜，虽然做法是简单，但是确实味道不错，吃过的也都赞不绝口。接下来就跟着我的视频来看看是怎样制作的吧。这个季节是大白菜最好吃的季节，它的口感鲜甜，水分足，营养更是丰富，胜过一切蔬菜，而且特别的实惠，也就2-3毛钱一斤，自己家菜园里面也是多得不得了。挑了2颗小一点的，外面的一层我们都给它剥掉了，今天就用它来做好吃的。把尾部的叶子切掉一点，留着炖汤喝。然后根部也给它切除一点，这样方便取下来。全部弄好以后，给它放入一个大一点的盆里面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给它一片一片仔细的清洗干净。白菜杆上面有一层滑滑的粘液，这一步一定要给它搓洗到位，我们吃起来才放心。用清水多清洗2遍，捞出来控水，然后再放置菜板上，切成均匀的细条。很多朋友切白菜都喜欢横着切，其实那样破坏不了它的组织，炒出来的白菜口感都不好。像我这样竖着顺着它的纹理切，吃起来口感才会好。全部切好以后，给它放入盆中，往里面撒一点食盐，盐的量就是比平时炒菜少一点，然后再来一点点的白糖。加盐可以杀出白菜里面的水分，加白糖可以使腌出来的白菜口感更脆爽，更鲜甜。腌制的时间也不需要太长，差不多10分钟就够了。趁腌白菜的时间，我们来切点配料。一把小葱改刀切成葱末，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一块去皮的生姜，先切薄片，再切细丝，最后改刀切成姜末，切好放一起备用。再来准备几颗蒜子，用刀给它拍瘪，让蒜子的香味更好的释放出来。接着再改刀切成蒜末，切好放一起备用。青红椒各一个，给它切成斜刀片。切好放入盘中备用。10分钟的时间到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撒出了很多的水分，像视频中这样变软的状态，而且是半透明状，就证明已经腌好啦。我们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给它洗掉多余的盐分就可以。洗干净以后，给它拽干水分，放入大碗中。
把切好的青红椒放进来，葱姜蒜末也全部加进来，少许的辣椒面再来一点，来一点白芝麻增香，再撒几颗花椒，调味就比较简单，加一点点白糖。这里醋是少不了的，最好是放香醋，香味会更加突出一些。再加入少许的生抽提鲜和蚝油，一点点的鸡精，浇上提前烧好的热油，哇，真的是满屋飘香。再用筷子给它翻拌均匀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阿健每天分享简单实用的家常菜。要是今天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请记得给阿健点个 like 或者评论转发一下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这时候光闻这个味就已经流口水了，拌匀后就可以上餐桌美美的享用啦。辣椒的辛辣与娃娃菜的清爽相互搭配，使口感更加丰富有层次，带来一种过瘾的感觉。里面加了花椒、香醋，与娃娃菜的清香融合，这样使整道菜闻起来都是香气扑鼻，光闻这个味道都已经馋得不行了，隔着屏幕都要快流口水。娃娃菜脆爽的口感，用来就米饭或者是馒头、面条都是非常的不错，特别是大鱼大肉吃腻啦，来上这样一份真的是特别的爽口，喜欢吃的朋友一定不要错过这道菜。学会以后，过年的餐桌上露上一手，保证全家都夸你厨艺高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简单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视频的最后，祝大家天天开心，8颗牙齿晒太阳。